嗨了，大家好，我是浪金环。昨天不得了呀，昨天从打洛镇骑了将近100公里，来到了勐海县的勐满镇这边。咱们昨天就把帐篷搭在这里，这是靠近一个水库，这个水库呢就叫勐满水库。看我后面，这里是挨着219国道的。那上面呢就是219国道，车流量还是蛮多的，声音也挺吵。基于在外面旅行这么多年，大多数时间都是靠着公路露营的。那么我呢就有了一些小经验分享给大家。如果大家不喜欢吵闹的话，可以找一些乡村道路走，或者说一些县道或者山区的国道，晚上车流量就没那么多。如果白天你要休息，你也怕吵，怎么办呢？那你就像我一样，去网上买2个隔音棉。这么多年不知道为什么我就没有想到，这也是我前2天的时候在一个桥底下露营，车流量非常大，非常的吵，我实在是忍受不了，我就去网上搜解决的办法，就找到了这一个方法，就是去买隔音棉。这个隔音棉呢不贵，可能一个的话就2-3块钱吧。我买了4个嘛，4个预防有时候丢啦，或者这隔音棉不好用啦，就买了4个，反正就2双吧，就是轮换着用。戴上去之后呢，它的隔音效果我觉得能达到80%左右。网上你去买，它有的宣传说能隔绝90%的噪音声音，这有点夸张了。但如果佩戴正确，80%还是没问题的。我这只耳朵就佩戴不怎么正确，这只耳朵呢就佩戴很正确了，这样是非常标准的。不过这隔音效果我也很满意了。像我今天从219国道过来，就是一直是上坡又下坡嘛，这车流量多，它的声音就非常的吵，特别是那种大货车。这边好像没有高速公路，所以说所有的车都走这条道嘛，就导致声音非常的吵闹。但我戴上了这隔音棉之后，几乎是听不到了。刚才也从这里走下去，在水库的脚底下，那里也有一个水吧，那水流非常的大，水库流下来的。如果不戴这隔音棉，就会非常的吵闹。戴上了之后，几乎是听不到了，可能有10%的声音或者20%的声音吧。对这隔音棉我还是非常满意的，但这只是我第一次用，不知道它能用多久。如果说它能用个3-5个月，那么就非常的划算。如果用10天8天，就它弹性不行了，或者隔音效果不行了，那确实是有一点点的遗憾的。咱们搭帐篷这个位置还是蛮开阔的，以前也有人来这边搞野炊嘛，我就把帐篷搭在那一个位置，那个位置也挡不到人家。路是从这里下来的，这里呢就只能下来摩托车了，汽车都下不来了，3轮车也下不来了。本来这里原先是有一条路的，但因为没有车辆走嘛，全部就被这些草铺满了，那路都看不到，所以这个摩托车才下得来。那摩托车下来还是没问题的，这就是摩托车的好处嘛。好了，咱们看完了这营地呢，就开始准备做饭吃。